上線後，真相網站長期維護費往往高過開發費，好多企業把網站上線當終點，熱烈慶祝後就以為萬事大吉，現實卻殘酷。上線後頭24個月，大部分公司嘅維護開支已超過當初整筆開發費。網站係活嘅平台，安全威脅每週變種，私隱法例每季修訂， Google 算法不時大改，用戶對速度與手機體驗要求只升不跌。只要忽略一環，流量、轉化、聲譽隨時急跌。真正經常性開支好快蓋過初期開發99.99%在線率嘅企業級託管，每日異地備份，持續滲透測試，實時 Web 應用防火牆，當天安全更新，流量增長後嘅效能優化，當天保持 SEO 內容更新，以及半夜出事時真係有人接電話嘅緊急支援。Webcook 每個香港網站設計項目都以長遠成本為本，所以固定月費維護計劃大受歡迎，涵蓋主動監控、無限小修改、每月安全與速度審計、即時更新及優先支援。企業客戶更加享有專屬技術經理、每季增長檢討、Salesforce、Stripe 或者自定系統無縫升級，結果係網站一年比一年更快、更安全，賺更多。選擇 Webcook 維護嘅客戶能更容易提升公司網站嘅安全及信譽。